阳光照亮了我们熟悉的世界，但太阳落山之后，还有一个我们知之甚少的神秘天地。为了躲避毒辣的烈日、凶狠的天敌或内卷的生态位，有群动物选择了昼伏夜出、错位竞争，过着不为人知的秘密生活。而想要了解它们，必须要潜入深夜，耐心的等待，这样你才有机会听到它们讲述自己的故事。欢迎来到欧洲最大夜行动物馆——德国法兰克福动物园格茨梅克之家。这里与外面的世界有12小时的时差，这能让我们在白天穿越到他们的世界。但如果你没有特殊的眼睛，那就只能看到这样的画面。所以这次我与一点点不一样一拍即合，我们将共同为你讲述这些暗夜精灵的神秘故事。大家好，我是冬青。在过去的系列视频中，我们看过了陆地上的珍奇猛兽，又到水下世界遨游，从水道路带你认识了众多濒危罕见的动物。如果你对它们产生了兴趣，欢迎点击屏幕下方的传送门观看往期视频。已经存档的观众请与我继续前行。从水族馆出门往左转，这个门头装有大蝙蝠雕像的，就是整个园区最具创意的场馆——格茨梅克之家，别名夜行动物馆。这里建于1978年，场馆的名字是为了纪念二战后的功勋园长兼著名动物学家伯恩哈德·格茨梅克而命名的。非洲动物大迁徙正是因它才变得被世界所熟知。整个场馆是上下两层交叠的，一楼是夜行动物区，二楼是晨昏和日行动物区。游客可以直接进入一楼挑战黑暗，也可以从二楼入场，慢慢适应光线后再步入夜晚。现在，让我们从正门入场，感受夜晚的魅力。第一个出场的展区还是开着灯的，因为里面的物种也有日行性。我们要介绍的就是在这峡谷底层觅食的金刺鼠。这是一种广泛分布在北非至西亚的小老鼠，原产地的干热气候让它们逐步向仙人掌靠拢。这像刺儿一样的鬃毛也是它们的防御手段，不过这些刺毛并不如刺猬的坚挺，只能稍微起点防偷袭的作用。相比于常见的家鼠，它们吃的食物纤维蛋白含量更高，只需要一点食物中的水分就足以让它们在烈日下蹦蹦跳跳。但其实它们本来是在夜间活动的，当分布区出现埃及刺鼠的话，它们就会主动避让，改成白天行动。而同样是鼠类，在它隔壁却是暗光环境，因为这里养的就是把金刺鼠挤出夜晚的埃及刺鼠。它们仅分布在撒哈拉沙漠北部的干燥地区，相比于金刺鼠，它们长得更像家鼠。确实，它们其实就是当地的家鼠，也会在房屋附近觅食，只不过等它们转过身后，靠近背部后方的那层刺毛说明了它们的特殊身份。其实这种其貌不扬的小鼠有很多不寻常的地方，为了适应常年没有积水的贫瘠环境，它们会比金刺鼠更高效地榨取体内水分，使尿素浓度超过40%也不会痛风，可以说是节水标兵了。在鼠鼠们的对面还有可以交互的科普展牌，展示了南美丛林里昼夜不同的景象，而左侧则用刺猬做代表，展示了夜行动物的作息规律，这些可以等你来了亲自体验。我们往前，这里有全场最高大的环境。这个贯穿两层楼的大型展区定格了南美热带丛林的一角，这里除了植物，甚至连当地火山附近的六边形玄武岩柱也复刻了出来，当作下层空间的封闻物。而上方则是树冠层，习惯住在高处的树栖物种平时会在上面活动，之后等走到二楼的日行馆出口就可以看到上层空间了。丛林中的植物对阳光的竞争非常激烈，大树们又高又密，导致被树冠遮挡的地表则昏暗得多，但在这光线欠佳的环境里依然孕育了奇妙的生灵。眼前这个跑过去的装甲丸子就是南美中部的拉河三带秋鱼，它们也可以根据气温全天活动，这主要还是点满了防御力带给它们的底气。它的甲壳啊，并非是乌龟的骨板，而是由角质蛋白构成的，相当于穿了层覆盖全身的超厚指甲，不仅结实，而且还轻，遇到危险时能蜷缩成球，完美防御。解除防御后，跑起来还倍儿快。但是人类不讲武德，他们的防御行为和自动打包差不多，因此他们同时受到了栖息地破坏和人为捕捉的双重影响，不幸成为了极危物种。不过好在他们的繁殖率并不低，也不算难养，在一代又一代球鱼夫妇的辛勤耕耘下，在动物园里孕育了庞大的人工种群，光是在欧洲就有近100家动物园饲养。
你看，新一轮的为爱冲锋又开始了。公的追，母的跑，但怎么一接近就躺倒呢？因为球衣交配时是需要雌性配合的，墙上就会被甩下来。不过这个姑娘已经很宽容了，只是甩开她而已，没踢她算不错了。这些小短腿在野外每天能跑将近2公里，虽然在圈养下它们不必为了觅食而跋涉，但旺盛的精力并不会因此而衰退，所以除了在饲养环境中布置攀爬物和挖掘层以外，动物园还会为它们准备丰容玩具。像这种就是给猫狗用的玩具球，中间装了食物，上面有一个开口，它们需要自己努力转动这个球，再让吃的掉出来，这就能大大提升它们的生活乐趣。离开南美丛林，下一个弯道可就正式进入黑夜了。这里有个提示告诉大家，夜行动物在感官上做出了哪些特化。接下来我们就会逐一见证这些超能力。与隔壁高大的空间不同，这个环境更加狭长，因为这里展示中心并不是地面世界，而是地下洞穴。在这个复杂的地下迷宫里，居住着一种毛茸茸的小动物，看，它在这里休息呢。这是因为我们来的还早，这里的深夜才是它们的舞台。在大光圈镜头的加持下，我们得以看见它们的身影。大大的眼睛，灰色的毛发，这个像小老鼠一样的小动物是原产于澳大利亚干燥沙漠地区的棕尾袋鼬。这条有黑色长毛的尾巴就是它名字描述的特征。你可能很难想象，这种像小老鼠一样的动物在分类学上其实和袋狼更近一些，这就意味着它们的尖嘴也是为了猎杀而生。它们的野外家园建造在荒芜的石磨滩下，它们会在沙丘中挖出地洞，用来躲避天敌和烈日。在资源有限的野外，雌雄只会短暂的同居，而在条件充裕的圈养环境下，它们则可以成对生活在一起。这条像黑扫把的尾巴是它们跳跃奔跑时的平衡器，结合腿部强大的力量，它们得以在荒漠中狩猎昆虫和鼠类。在这贫瘠的土地上，它们本该是顶级猎手，可自从野化家猫入侵了这片地区后，多个地区的种群都被灭绝了。特别是在雨季大量增殖的家猫会在旱季猛烈捕食这些小家伙，不过幸好当地及时执行了保护政策，它们的种群才得以延续下去。因为气候和食物的限制，棕尾袋鼬只能长到豹纹手工那么大，那在植被茂盛的地区呢？在它隔壁生活着的就是它们的大型亲戚冬袋鼬，它们体长半米，有家猫般大小，这个体型足以让它们在原生的澳洲丛林里称霸一方。没错，在19世纪的书里，它曾被描述为非常容易被用肉当诱饵的陷阱捕获，但很遗憾，因为百年前的入侵物种和人类活动的双重影响，它们在澳洲大陆的种群在60年前就几乎消亡殆尽。如今你只有在塔斯马尼亚岛和极少数的动物园里才能欣赏到它们的身姿。冬袋鼬作为澳洲美食家，无论是鼠类、鸟类、小蛇、蜥蜴，他们都来者不拒，为了跟上食物的速度，也就必须要练就攀爬跳跃的本领。所以在夜间，他们要么活跃的难以跟上，要么就返回洞穴呼呼大睡，这让我很难拍清他们的样貌。但在我过来拍摄十余次后，突然有天下午不知道什么原因提前开灯了，让我终于有机会为你拍下他的真容。这一幕是 99.9% 的人亲自到场也看不到的。正常来说，在闭馆前的傍晚，他们就会回去睡觉，但这次突然提前亮了几个小时，让他们非常好奇，也不回去睡了，坚持在窗前熬夜看人。现在也在熬夜看他的，弹幕里集合一下吧。一般来说，冬袋鼬是夜行地栖的，但很显然他们攀爬能力也不弱，这3米多高的树说上就上去了。平时关灯的时候也没见这么活跃，可能他们熬夜的时候也会格外精神吧。熬夜的冬袋鼬少了几分神秘，多了几分可爱。柔软浓密的毛发让它们看起来胖乎乎的，这可以帮它们抵御野外的严寒。趁着打哈欠再看看牙，它们的牙齿啊相对细小，只能捕食小型动物，或者等代换吃完再去捡剩饭。粉嘟嘟的鼻子光滑水嫩，周围有6-7厘米的触毛担任护卫，这俩感官都是夜间活动的好帮手。
再往下看，它们另一大特点在脚上。除了颜色粉嫩外，它们的后脚只有四根脚趾，而真正的鼬科物种，也就是黄鼠狼，都是五根的，所以它们只是撞脸才得名带鼬，实际并不是鼬。它们另一个特点是配色，黑灰两色随机出现，经常会让不熟悉它们的人以为这是两种动物。但其实灰色是占据种群三分之二的主流配色，而黑色才是随机出现的，这与遗传性别都没关系。那你猜猜看，这只灰色的是男孩还是女孩呢？可以弹幕发送你的猜想，下集我们就会揭晓。提前开灯这种食物非常罕见，想看它旁边的环境，我们就又要回到昏暗中了。不过这要比之前的环境要亮一些。高大坚固的栖架，多样化的丰容物，证明这里住的是高度树栖又精力旺盛的小动物。这些在树顶跳跃的小家伙是一类夜行的猴子，而因为树冠上的月光更亮，所以它们更适应有弱光源的昏暗环境。你看，即使切换成手机拍摄，也能看到环境是有亮度的。这些在树上自由跳跃的是原产于南美热带森林的灰掌夜猴，它们奇特的面状看一次就能记住。不过作为夜行动物，虽然有大眼睛，但耳朵却很小，这种不寻常的配置令大博物学家洪堡也感到惊讶，因此他把这些猴子称为 Autus， 这是希腊语，意思是无耳的。别心脏啊，把香水涂在手上摸来摸去，这是很多动物的群聊方式。但你能想象吗？如今已经成功保育的夜猴，在100多年前的德国也是月抛的玩物。像这张19世纪的博物画是当时对这个物种最精美的描绘，因为当时极少有模特能活到画师完稿。那一个多世纪来，为了养好它们，动物园做出了哪些改变呢？最重要的莫过于70年代丰容学的出现。没错，想让这些动物短期内不死，很早以前就不再是问题了，但想让它们活得自在，活得长寿，那就必须要给它们的无聊生活找点正向刺激和乐趣。比如它们现在正在掏的纸筒，就是园区自制的丰容物，把食物放在里面让它们自己解决问题，这就是一种温和而又有趣的方式。如今啊，这些为了改善灵长类生活的研究也逐渐应用在了其他动物类群上。半个世纪以来，丰容不仅让圈养动物生活得更好，也让我们对它们的了解逐步加深，甚至能做到替代部分野外工作。这样的例子接下来还有很多。好，我们继续在黑暗中摸索前行。前面介绍了夜行的有袋动物和猴，接下来我们要去看看经典的夜行类群。开阔的上层空间，坚固的栖架，是不是很眼熟？但如果你再留意的话，你就会发现这里用的真木头是要比隔壁多的。那什么物种会有这种需求呢？现在它来了，这只正爬上树梢熊猫配色的毛球，就是世界最大鼠类北吕宋岛巨云鼠。鼠如其名，它们成年体长达70厘米，重量能超过2公斤，而它们又偏爱高海拔云雾缭绕的山林，因此得名巨云鼠。这些归隐山林的大毛球有自己的生活节奏，它的活动时间在场馆里算是最晚的，一般会在下午或临闭馆前，也就是它们生物钟的清晨前后才出场。和一般鼠类一样，它们也会花很多时间觅食，所以动物园要定时投喂并给予开阔的空间让它们活动，不然圈养鼠类是很容易肥胖的。回到刚才的问题，它们的攀爬栖架很多都是从园区里锯的真木头，这是为什么呢？因为啊，作为啮齿类，他们会习惯性的啃树磨牙，这些真树会吸引他们的火力，避免他们去啃造价更高的人造栖架。磨完了牙，那该上正餐了。他们的食谱就是各类蔬菜，比如红萝卜、白萝卜、芹菜、大葱、西葫芦，偶尔也会投喂昆虫和水果。与猫狗不同啊，大葱对鼠类没有毒性，就是吃多了也烧心，所以在有选择的情况下，他们只会少量摄取。比如他现在就没动那根葱，而是在吃下面的芹菜。这种用签子穿着的蔬菜串也是种常给素食动物用的丰容措施，这样不仅能使食物多样化，还能给它们在树上采食的感觉。你看它们粉嫩的小手抓握能力多强。
抓握能力啊，似乎是树栖哺乳类会爬树后赠送的技能，这个特点在很多相距甚远的类群上都能看到。不过我们的祖先爬上树的时候，肯定不会想到这双手有一天能创造出现在的世界。鼋鼠也是有性格差异的物种，有的圈养多年也不愿靠近游客，有的就比较大方，像这只一样。只不过它平时起得比较晚，如果你在闭馆前来看它的话，是很有可能在窗前看它吃播的。从巨鼋鼠的展区开始，我们就正式步入了夜行馆深处。我们的设备也越来越依赖这些微弱的灯光。还在看的弹幕集合。接下来在左边这个大展区，我们要去见一种你可能很熟悉的物种。在这个被幽暗月光照亮的环境里，养的是这里的新住户。不过他们一般不到闭馆前绝不出来，而且一看到有人经过就会逃走。这时候一点点不一样带来的红外摄影机就成了绝对主力。我们可以用不干扰它的红外光尝试捕捉它的行踪。这位就是风靡宠物市场的蜜袋鼯。这种小巧的有袋类动物也来自于澳大利亚，它们并不是老鼠，但作息规律却和很多鼠类相像。作为严格夜行的群居动物，因为能陪伴晚上不加班的上班族，逐渐成了宠物界热门，但也出现了大量颠倒生物钟逆着它们本能的养法。只不过它们天生的高繁殖率靠数量模糊了这些影响。德国早在90年代就开始对其繁育，如今很多爱好者都可以让它们活过8年的野外寿命。如果你知道有谁养了几只10岁左右的老蜜，那你可要好好学学他的理念。既然蜜袋鼯是这里的新住户，那上一任访客是谁呢？看，我又赶上了一次开灯。这个从饲养员手里拿了吃的就跑的，是这里保育最成功的物种之一。它就是仅分布于斯里兰卡北部的北西兰灰风猴。其实啊，它比蜜袋鼯大不了多少，但性格更加敏感，大大提升了保育门槛。除了习性，它们的食谱也非常相似。当它觉得没有危险的时候，也会过来用这个餐盘吃饭。你看，它们的后肢非常有力，可以让它们倒吊着抓取食物。它现在拿了条大麦虫，就打包带走回去吃了。这种食盆只能吸引它们过来，真要是吃饭，还是要回到最有安全感的地方。看，它手里还拿着什么呢？这是还带了块主食啊。它们除了昆虫，是可以吃无糖无油的纯麦吮指原味面包的。哎，这是干嘛呢？不会是要过来了吧？哇，各位的运气是真的好，因为夜行馆里公开展出灰风猴的鹿足箱一共有5个，这只是最害羞、最不愿露面的。为了给它足够的安全感，它的饲养环境也是最大、最茂密的，但这也让它更不容易被发现了。而今天它愿意主动带着面包过来，实在是太难得了。也许它只是过来看看还有谁没给三连。它们之所以可以倒挂行走，得益于它们强壮的后腿以及像考拉一样能对握的脚趾。这套强力的后驱组件解放了双手，让细长的手臂可以抓握更远的枝条或食物。它们胸椎的数量也比我们更多，这能让它们在树上妖娆的扭动。哎，面包掉了，它也愣了。既然捡不起来，那就洗洗手吧。它们的清洁方式就是把手指挨个舔一遍。仔细看，它们的大拇指格外强壮，而食指变得更加细小。这种形态就是为了同时兼顾爬树和抓取能力。这种特化之后你还会在其他动物上见到。清洁接近尾声，用胳膊揉揉眼睛，之后就要回去了。有关他们的故事还有很多，如果你对他们产生了兴趣，那别走开，他们还会再次登场。看了这么多树栖的夜行动物，那为什么他们很少来地面活动呢？来，在旁边就有答案。这个环境的地面更加开阔，两旁的岩石非常有层次感，在野外类似的缝隙里就是它们的容身之地。这些戴着黑眼罩长了大耳朵的就是亚洲花园睡鼠。你可能会想，我家就是亚洲的，怎么没见过呢？其实它们只生活在中东地区，可能比起高楼大厦，它们更喜欢沙特王子的花园吧。它们乍一看和前面讲到的棕尾袋鼬非常像，都有一个像扫把的大尾巴，这是跨越千里的趋同演化，都是为了在沙地岩石间跳跃时保持平衡。而与掠食者棕尾袋鼬不同，这些杂食者的小老鼠跑得这么快，是为了躲避夜行的天敌。
其实睡鼠啊，最初也是树栖物种，只不过百万年前的气候变化导致了植被退化，它们因此不得不去适应地面生活。回到刚才的问题，这些小动物啊，不是不想上树，因为想要躲避天敌的追捕，最佳策略往往就是爬树，只是它们的原产地实在没什么够高的树罢了。但如果植被环境相对稳定，那它们也许会依然住在树上，并在长期的演化中点亮新的技能点。在它旁边的这个环境，我们就会见证哺乳类为了树栖生活可以特化到什么地步。在这个由竹林构成的环境里，乍一看似乎看不见什么东西，但如果你仔细观察环境的角落，哎，看到了吗？刚刚有东西跑过去了，让我们慢镜头再看一遍。看到了吧？这些一闪而过的黑影并不是偷偷溜进去的老鼠，而是世界上最小的会滑翔的有袋动物树顶袋雕。它们虽然长得像微缩版的蜜袋鼯，但是它们的超能力更加特别。首先，从体型上就可以看出来，它们十分小巧，成体只有六七厘米，体重也不到二十克，这还没半副无线耳机沉。另外，再看这个环境里几乎所有的攀爬物都是光滑的，这在树栖物种里是不同寻常的设置。而这也正是它们的能力所在之处，因为它们的原产地有大量桉树，而桉树表面相对光滑，能上去的天敌不多，这些天敌很多还是日行的，那在夜间活动不就好了吗？所以它们非常取巧地找到了最不受天敌干扰的生态位。只不过圈养下很难提供桉树，所以就用竹子作为替代品了，而且竹子更防霉，这在潮湿的西欧可是个加分项。那这么光滑，它们又是怎么爬上去的呢？这得益于它们特殊的指纹和汗腺结构，构成了有毛细血管粘附的手脚。这种粘附效果可以让它们在光滑的表面甚至是玻璃上行走。虽然原理与壁虎不同，但就结果上来看，它们是少数可以像壁虎一样飞檐走壁的哺乳动物。如果你是第一次听说这种本领，弹幕请留下开眼了。飞快的移动速度意味着大量的热量消耗，就像闪电侠一样需要随时补充热量才行，所以这些竹子上绑了很多装有不同食物的喂鸟器，水果、蜂蜜、糖浆什么都有，还有蔬菜可以清清口。从喂食器里装的食物就能看出来，它们的食物大多比较细小粘稠，这是因为在野外它们习惯于进食花粉和花蜜，也演化出了有刷子般凸起的舌头，就会更加容易摄入半流质的食物，以便快速获取能量，准备下一次的奔跑滑翔。不过单论速度，飞檐走壁并不是最快的。在小袋雕的隔壁，生活着一大群具有高速移动能力，也需要补充高热量食物的精灵，它们就是最神秘的哺乳类之一——蝙蝠。作为继翼龙和鸟类之后第三类拥有主动飞行能力的脊椎动物，想要伺候好它们，可需要准备超大的空间。这里是600多只塞巴短尾蝠的家。名字里的塞巴是17世纪荷兰大博物学家，年初的视频有讲过，欢迎去复习一下。回到蝙蝠洞穴，这里实在是太黑了，而且这还是个地下溪流景观，溅起的水花和蝙蝠的飞翔让我们很难找到合适的机位。不过中午12点前后，饲养员会过来更换食盆或打扫，这时候就能获得10分钟左右的照明时间。借此机会，我拍下了8倍慢动作，为大家展现它们的飞行轨迹。这些蝙蝠是在到处乱飞吗？其实只是数量太多，看起来乱而已。它们会发出超声波用来定位和搜寻食物，并且还会控制发声的频率和长短来避开其他个体的声音干扰，这就是它们在混乱中飞行很少撞车的原因。虽然我们不知道走向何方，但它们可知道自己要飞向何方。在夜间，它们飞出去主要是为了寻找食物。塞巴短尾蝠是素食为主的蝙蝠，夜间开放的花朵给它们提供了糖分，而低纤维高蛋白的水果则是它们的主食。每当找到了食物，它们就会啃下来一大块，带回洞穴细细品尝，吃完以后再飞出去，再叼回来，一晚上要这么来来回回折腾40-50次才算完，所以它们这一顿饭吃的可太辛苦了。而能在黑暗中准确找到食物，得益于它们特化的鼻子，在蝙蝠中则被称为鼻翼，这相当于在脸上加装了个卫星锅，与耳朵共同协作为回声定位服务。只不过素食蝙蝠的主食并不会逃跑，所以它们的鼻翼并不发达，而食虫蝙蝠则夸张得多。
窝吃窝拉的它们也成为了大自然能量的搬运工，一把屎一把尿的维系了洞穴生态系统，在实际原理还能当复活液来用用。虽然有时候会淋到头上，但它们可不觉得脏。这可是它们的香水，能不能吸引异性，就看这泡农夫山泉了。最后，在一旁的溶洞里，我还观察到了一种现象，那就是有些蝙蝠是光着膀子的，这是为什么呢？其实这是种常见轻症，诱因啊非常多，可能是卫生不佳，也可能是湿度过低、真菌感染、荷尔蒙失调和微量元素缺乏，这些都会导致脱发。但想要改善他们的斑秃，是不能喷米诺地尔的，只能挨个抓出来排查调理，这个工作量想想就恐怖。所以虽然这里早已成功繁殖了塞巴断尾蝠，且多年来让这个种群一直续存下去，但也是有一定局限性的，并不是方方面面都完美的。这些陌生的小动物有着诸多可爱之处，但在现实中，蝙蝠是最受偏见伤害的动物之一。我希望在未来，那些曾使用他们的形象为作品设计反面角色的工作者，更多的去了解关心这些因文化误导而受到伤害的动物，因为他们的内核与我们熟知的动物没什么不同，唯一特殊的只是我们不那么熟悉他们罢了。可他们并不能选择自己的习性相貌，但人是可以选择自己的行为的。在伸手不见五指的夜晚，蝙蝠能用鼻子接受超声波，那其他夜行动物还会怎么开发利用这个感官呢？在他们对面就住着另一种鼻子改造大师，我们先来找找他们在哪儿。不在地面上，那我们沿着树枝往上看看。哎，看到树枝顶上的那个生物了吗？等了不一会儿，它终于转过来了。这一身的刺难道是豪猪吗？没错，与我们熟知的豪猪不同，它们是分布于亚马逊雨林会爬树的巴西树豪猪。因为身皮松垮的长刺，绝大多数肉食动物对它们都难以下口，因此它们成了为数不多能在险恶的绿色地域里闲庭信步的动物。在一个多世纪前，博物学家就描述了它们悠哉的习性。白天它蜷着身体在树杈上睡觉，晚上则四处游荡，慢条斯理的攀爬。但要说真正的特色，肯定是它那肉嘟嘟的大鼻子。哎，正好过来给你看看。树豪猪非常依赖着大鼻子，强大的嗅觉可以让它们在黑暗茂密的丛林中寻找食物，柔软的表皮能监测细微的气压变化，感知潜在的威胁。这不，它很快找到了角落里的老玉米。不过这玉米啊，可能也是太老了，啃得脑子发懵。其实日常饮食里，它更偏爱饱满一些的玉米和蔬果，比如说这只吃新玉米吃的就很带劲儿。现在它的舍友也过来了，先用大鼻子贴贴，确定是吃的就开始抢上了。哎，被抢走了。你看它们的刺啊，现在随着倒立都往下坠，这是因为这些刺非常松垮易脱落，这就是冒犯它们很容易被扎一堆刺的原因。它们的手啊也具备抓握能力，当它们用后腿和尾巴把自己固定在树上后，就可以解放双手抱着啃了。除了啃玉米，这里还会喂蔬菜，有时候在中午你就能见到它们抱着菜心坐在树上吃饭。怎么样，这个大鼻子你想不想摸？虽然它们浑身都是刺，但有一个部位是相对薄弱的，那就是它们的尾巴。你看这个具有缠绕能力的第三条腿，越接近尾梢越裸露，这些粗糙的皮肤比毛发鳞片有更大的摩擦力，这可以让它们在树上获得额外的支点，这是不少有尾树栖物种的共同特征。在本月的其他视频里，我会带你认识更多具备这个特征的物种。树豪猪的肉鼻子或许戳中了你的萌点，但自然界的嗅觉好手并不止这一位。从树豪猪的展区转弯，就是全场最大的非洲景观，这里可是三种动物共同的家。整个展区仿造了汉季的稀树草原景观，那里边为什么不选生机盎然的雨季呢？这和里面住的主角有关，看他就在那儿躺着呢。这可不是死猪啊，人家醒着呢。这位躺平的兔耳朵小猪并不是猪，它们其实是最经典的非洲动物之一土豚。好吧，豚也是猪的意思，那为什么大家执着于叫它猪呢？因为两者外形相似之处太多了，不仅都看起来粉粉的，还都有猪公嘴，大爪子乍一看也像猪蹄子。
可它们老鼠一样的尾巴和兔耳朵说明它们的身份并不简单。在18世纪的布冯时代，它们被视为绝对神奇的生物，因为在描述后的百年里一直很难界定它们到底是什么。在今天我们已经知道了，它们既不是猪也不是球鱼穿山甲的近亲，而是唯一存活的管齿目动物，整个目下除了它全都灭绝了，而兔豚也不负众望的把它亲戚的那份都活出来了。这种安静内向的夜行动物可是非洲分布最广的物种之一，除了撒哈拉和雨林，它们能从任何一处景观里刷新出来，这得益于它们有强大的爪子可以快速挖洞。兔耳朵随时感应环境中的危险，跟着嗅觉遥遥领先的猪鼻子满非洲的寻找蚂蚁和白蚁，所以这里要是种植物的话，很快就会被它们踏平。当每晚200个蚁巢探索指标完成后，就该回洞睡觉了。其实在洞里睡觉才是他们的主要业务，为了让一般游客知道这里养了什么，旁边还加装了一台监控，你看这里用的也是红外光。在我拍摄期间，这里还是母子俩养一起的，现在妈妈已经去了荷兰，如果你能来现场的话，那她的孩子会在这里等你。兔豚回去休息后，这里重归平静，房间的使用权则交给了下一个物种。也许它的样貌会让人产生疑问，非洲还有袋鼠吗？这种和袋鼠很像的小家伙并不是袋鼠的亲戚，而是一种鼠类，但因为长得又像兔子，因此得名南非跳兔。哎，毕竟有兔豚在线嘛，这种指鹿为马的名字也并不奇怪。它们广泛生活在非洲南部，和兔豚有大面积的分布重叠。和打洞吃虫的兔豚不同，它们会像兔子一样吃草或植物根茎，啃下来的植物就会用这双可爱的小短手抱着吃。但因为敏感和夜行的特性，我们对跳兔的了解还很少，因此它们也极少被动物园饲养。如果你想亲眼见识这种小动物，那这里可能是最容易实现的地方。而在我们盯着地面的时候，树上也有一群大眼仔正在观察我们。这些神秘生物是什么来路呢？下一集我们将在肉眼无法看清的夜行馆深处带你认识这个场馆里最神奇的动物们，它们将视觉能力开发到了极致，有着在黑夜中身手不凡的绝技。除了见识它们的真面目外，和它们相关的历史也同样精彩。最后还要感谢一点点不一样的支持，正是借助他们的红外摄影机，我才能向你展示这漆黑但又多彩的世界。也欢迎大家关注他们的作品，非常值得一看。精彩内容还在后面，本集点赞过万，下周四晚8:30即可获得超越亲临现场的游览体验。我是冬青，希望下周四夜幕降临之时，我们可以再次相见。